了，居然不是虚拟主播。那你对虚拟主播是怎么理解的呀？你以为真的是人工智障吗？我是人工口误智障，不可以吗？同学你吃过吗？风油精你吃过吗？你老是想着别人来满足你，别人来适应你，那肯定不行的。我不是纸糊的，我不怕火，谁说没有下半身的？不要小看我，人真要举报我。树上骑个猴，地下一个猴，地下几个猴。一直以为是鸟，原来你是猴。打一针缓1年，我跟汉特都飞了7年，打了7针，然后直播升天。B 站是 UP 主的家人会主很喜欢他，你们都去关注吧。喜欢我呀！老板来点朋圈，老板来点上海，老板来点花生米。写本书，我做人的前半生。30年期间，我一直在娘胎里面想，我到底应该做人还是应该做鸟？而且我还有一股难以抑制的力量，生产之间的力量。你还想要我怎么样？人工口胡 MMB， 我不敢当第一。直播升天玩游戏，我是老第一。